风控系统数据也是明显的失真。现场检查时，检查中是发现中控系统的数据显示进水浓度COD 也就是化学缺氧量的数值是 49.5 毫克每升，氨氮的含量是 0.27 毫克每升， pH 值是 7.27， 而出水口浓度的 COD 是 7.5 毫克每升，氨氮是0毫克每升。那这个安徽省环保厅的工作人员介绍，像化学缺氧量 COD 的数值以及氨氮含量为零，这些数据相对于大型的污水处理厂或者是城镇污水处理厂明显是不正常的。那此外，在现场检查时，污水厂及其运营单位安徽阳光水务有限责任公司的工作人员还不配合调查询问，隐瞒了二期项目自动监测实施设施没有联网，没有按照有关技术规范正常运维等事实，并且谎称自动监测的设施已经安装联网。那不仅如此，这家厂的竣工环保验收也存在弄虚作假的行为。2018年4月28号，蚌埠市第三污水处理厂有污水处理有限公司是组织专家对这个日处理20000吨的废水项目进行了竣工的环保验收。验收的意见上是明确写明，自动监测设施是在2018年4月与蚌埠市环保局联网，并且已经完成了在线比对的验收，而在线监测的系统是委托了无锡大宇科技有限公司，属于第三方的专业运维。但是环保部门在检查中发现，二期项目自动监测设施没有与蚌埠市环保局联网，也没有验收，更没有委托无锡大宇科技有限公司进行运维。主持人，那针对检查中发现的问题，相关部门是怎么处理的？那针对现在检查中发现的问题，目前安徽省环保厅已经责令了企业改正环境违法的行为，全面排查存在的各类环境问题，制定切实可行的整改方案、计划整改措施，明确整改的内容、整改期限和整改责任人，责令家企业建设完善漠河口污水处理厂的中控系统，如实反映各入园企业的排污量、排水浓度等状况，加强自动监测设施和污水处理设施的运行管理，确保正常的运行，污染物的排放稳定达到排放。整改完之后，重新履行竣工环保验收手续，对符合行政主管部门移送适用行政拘留环境违法案件暂停办法的申请，将移交公安机关进行处理。那此外，按照安徽市环境违法案件挂牌督办管理办法有关的规定，蚌埠市环保局每月底前向安徽省环保厅报送污水厂的整改落实情况、立案查处的情况以及查处的结果等，确保期限完成挂牌督办整改的事项。主持人，好的。央广新闻第一时间，为了切实改善雄安新区水环境质量，严厉打击各类涉水环境违法行为，加快白洋淀流域治理，确保雄安新区生态环境不断改善，河北省环保厅自7月25号起，在全省范围内组织开展白洋淀上游及其周边生态环境大排查、大整治专执法检查行动。详细的情况我们上呢，这次行动将继续统筹省市县三级的环境执法力量，以混合编组异地执法、交叉执法的方式，突出污染源头的整治，严查偷排偷放、超标排放等行为，全面核查白洋淀及其上游流域入河排污口的情况，并向白洋淀及其入淀河流排放的这个污水处理厂和工业企业开展暗查、暗访、随机抽查、突击检查。尤其是对这个检查发现的涉水违法企业超标排放、暗管排放、偷排偷放，据了解呢，这次河北省环保厅可以说是上天入地，将采用这个无人机加暗管探测仪的这个执法手段，不断创新方式，加大执法力度啊，对重点区域开展点穴式、解剖式的执法检查，进一步统一执法重点、统一执法标准、规范执法行为，不断的提升这个执法效能，在全面检查白洋淀及上游流域入河排污口以及这个污水处理厂和工业企业开展达标排放专项整治的这个基础之上呢，对这个散乱污的企业全开展再排查、再清理、再整治，对散乱污的企业进行拉网式的查，切实做到全覆盖无遗漏，坚持多措并。